报纸危机。啊，这啥意思啊？这关的僵尸莫非都是大爷和二爷？害怕要被大爷和二爷吃脑子了呀。啊，撒老大，没有二爷你也都是大爷。我哎呦，都是大爷就算了，看这个草坪，二路和四路全是霉菌地，其他几条路没几个坑啊。可恶，给我的植物呢？我哎呀哎呀，老大只能选一个植物。好啥呀，我还有一个玉米加农炮呢。大嘴玩一玩我的关卡，按的巴拉巴拉巴拉，很简单，狗头是吗？不玩，带上灭火菇吧，我看看有多简单。 The zombies are coming。 第一波就是15只大爷捏。 Nope， 太多了，那本大嘴只能请大爷吃爆炸玉米了。冰冻生菜有啥用呢？